到，我都不知道，这个有没有知道？看后雾灯啊，这也有。也有，不敢开了。这个时候就要开后雾灯，这个后雾灯会有一个超亮的灯啊，对，会有一个，因为有些倒车灯是白色一个超亮的灯，可是你平常不能开这个，因为这个很刺眼。这个你看比这个尾巴还亮，那平常有人白痴用开一个。闪双王根本，如果你换车道，人家都不知道你要开哪里。他闪双王的时候，你打，会有人换。前方有测速照相，限速100公里。它感应错误，它是自动的，所以那个自动的，它有时候它会自动切远灯嘛。它现在已经断掉了，你看它的前镜头已经异常，前镜头这边太脏，它感应不掉。它以为现在是很暗，你知道吗？很暗的时候，它就以为要开远灯了。用这个水。